好，我们来讲第2章的行销环境。什么叫行销环境？每个地方的环境都不太一样。比方，如果你在泰国、东南亚或在日本，其实你会发现你的环境就不太一样啊。比方行销环境包括什么？人口环境。比方你这个地方好了，台北好了，台北跟我们乡下苗栗地方大概就不太一样，就是你的人口环境，然后人口数也不太一样。然后这个地方的老人或是小孩，其实人口数也不太一样，那你要卖的东西就不太一样。比方说，你如果是在办公室好了，在那个办公大楼附近，其实你能卖的东西大概就是早餐跟午餐，晚餐大概就不太能卖，因为那个上班族上完班之后，你就发现他全部都跑光光了。所以我们发现，我们有时候到一个城市会发现，为什么假日这个地方高楼大厦这么多，可是像空城一样，那个地方大概就算是办公大楼。所以你会发现你做生意能行销，大概就是早上或是中午，那假日大概也没什么人潮。然后经济环境也有关系啊，如果你经济环境好，你就可以卖很多高价位的东西，比方像我们讲那个餐厅的buffet好了，你会发现它如果经济环境不好，在那边吃东西的人就不会很多。如果你经济环境好的话，你的餐厅卖的再高，还是有人去吃哦。所以经济环境是不太一样，然后自然环境也是一样，就像我们在都市跟乡下卖的东西不一样。然后科技环境它的科技到什么程度？就像我们的3C产品到什么程度，你就能卖什么东西哦。还有一些社会环境或是政治法律的环境，每个国家的法律不太一样，所以其实规范东西就不太一样。所以你要到一个地方去做行销的时候，你可能要注意说，你会不会触犯它的法律，然后它的政治结构是怎么样。就像最近政局不太稳定啊，有些国家其实就不太适合去，或是最近恐攻很多，所以你发现欧洲现在有些国家大概都旅行团，即使团费降很低，人家都不太敢去就是了。然后行销的个体环境包括哪些？比方说公司本身啊、供应商啊、顾客啊、竞争者啊，或是行销的中间商或是公众之类的。我刚刚讲什么叫人口环境，就是比方说市场主要是人组成的嘛，所以企业必要重视人口环境的变化，透过变化来做适度的调整。比方人口年龄的结构，或是他的教育程度。那如果教育程度高的话，你卖的东西大家都不太一样。那人口结构就刚刚讲的，大人小孩或是结构不太一样。就像台湾现在是老年化社会，所以你会发现现在很多地方都是经过老年化去发展。所以像我今天早上看到一个新闻，他说有个大学关了，变成小学，然后变成小学怎样？你觉得他招生好不好？而且他那个小学还是高价位的小学，他说学生一入学就要先交12万，他们本来想说应该没，而且是在屏东乡下，应该没这个市场。就要发现说，他本来招生要80几个名额，结果学生其实来了70个，其实跟他的目标居然没有差很多。所以你发现你要针对不同的人口，可能就你的环境，就是你的行销可能就不太一样，你能做的产品也不太一样。然后像经济环境的话，就是国民所得嘛，像台湾的国民所得跟日本不太一样，日本它的东西就是说，它当初定价位就会定的比较高一点了。然后消费支出的变动，就是它到底一个家庭可以花多少钱，其实你要针对它可以消费的能力，就是每个人的消费能力去设计你不同的产品。就像我们讲的 GDP 指标，就是我们的经济指标，就是我们的物价水准。可是你发现台湾薪水好像没什么涨，可是它的那个东西一直涨上，就像之前什么油电双涨，其实现在油电已经降下来，可是你发现我们的产品涨上去之后，好像都不会再降价。其实我觉得也是一个问题。所以其实现在年轻人会觉得他那点薪水其实活得还蛮辛苦的。然后比方像经济环境好了，国民所得的变动，那我们国民所得是有涨一些，可是其实刚大学毕业生的那个薪水其实是差不多的，所以它支出变动。可是我们的因为消费水变高了，所以我们的消费支出也变高了。然后经济指标的变化的话，比方像物价的水准，其实你会发现它也慢慢涨起来。
然后自然环境的话，你可以看我们现在的话，其实自然资源都慢慢在短缺哦。所以，比方现在核电厂不能用，我们现在最近在讲说要用那个风力发电，那其实就是找寻那个能源替代，所以能源的成本也就增加。然后，因为人家比较注重环境，所以都会有那个反污染的压力。然后，所以你会发现现在其实蛮注重环保的，也会有一些什么绿建筑啊什么之类的。所以，你政府在推动这些政策的时候，其实都还蛮需要注意一下说环境的变迁。然后科技环境的话，其实发现我们科技越来越发达，你看3C 产品越来越多，那其实接触的不太一样。比方说以前其实我们没那么依赖电脑或手机，可是你会发现现在，你如果手机没带出门，你大概会回家拿。也许别的东西没带出门 ，OK 哦。有时候我看学生来上学，书有的手上是2手空空，可是手机一定会带出来。所以其实就是现在的科技环境，每个接受的资讯就不太一样。比方像那个就是科技改变的步调就加速啦，然后你会有一些创新的机会，然后你差异变大的话，你的研究发展预算也要变多，然后你的科技一直在进步，你会发现你就一直要淘汰你的3C 产品，所以那科技公司也要一直研发新的东西来配合时尚的需求。然后社会文化环境的话，比方文化价值、次文化。次文化的话，就是一些地方的一些，就是他们当地 local 的文化，然后生活品质的水准，然后还有企业伦理跟社会责任。你会发现现在有些大企业它赚的很多，就像之前那个黑心油事件，那它的企业伦理跟社会责任它就没有尽到。那有些企业的话，它赚钱之后，他会回馈一些社会，做一些公益啊，什么东西，就是他的社会责任。然后政治法律环境上的话，其实你科技变通那么快，你会发现其实有企业有些企业短时间内都会有些危机什么之类，就是你要去洞悉你环境的变迁。好，我们看一下行销个体的环境。行销个体环境包括哪些？包括公司你本身，然后还有供应商，还有顾客。那公司本身的话，你公司的规模大或小，那你需要行销什么东西？那供应商也是一样，你的供应链是怎么形成的？然后顾客的话，顾客还包括了什么东西？比方说他消费者的市场，你到底是要放在哪种消费者的市场？然后企业的市场，你企业就是对公司你的企业市场是什么？或是转售商的市场？然后政府的市场其实也很重要。如果政府的政策不明确，就像我们现在旅游业，因为政府的政策不明确，那其实很多旅游业都不知道，就是快要活不下去了。然后国际市场，那国际上的话会有什么？就像现在有些疾病什么之类的，那有些国际市场大概就会萧条或什么之类的，或是国际一些物料的变动，这些都有相关性。然后另外是我们的竞争者，其实你要做一个产品，大家想说，你大概都要假想说你的竞争者是谁啊？比方你要卖个饮料，其实你发现饮料的竞争者应该算最多，所以你怎么去让你的饮料有一个独特化？就像之前讲说南部有个饮料，他用贩卖机卖的，他每天只卖50瓶嘛，那他用的就是饥饿行销，就是我卖完就没有，他不能做多一点吗？其实可以那他就用的就是饥饿行销的手法。然后我们行销的中间商，那你行销有些是用直销，有些是会利用小盘、中盘、大盘去帮你卖东西，那你中间商其实也蛮重要的。然后我们的一篇公众，比方说财务公众或是媒体公众，其实媒体是最快的，可是你会发现，人们也是很容易遗忘的。尤其就像我们讲的黑心油好了。那阵子炒的，其实现在的话，大家觉得日子还是要过下去，其实油还是要照吃只是大概就是有些品牌大概就不会去选购，然后一些政府的公众或者是公民行动团体就像最近可能有些觉得政府法律不合法，他会去走上街头去抗议什么之类的每个国家有些国家可以允许你抗议有些地方就不行了。其实就是一些地方公众一般公众或是所谓内部公众的话，就是公司内部。员工就是了，
像这个讲 Tida 刚出来的时候其实卖得很好，它卖得好的原因是因为它里面空间还蛮大的可是外观看起来又不会太大，然后它讲究它比较就是它的空间大，其实你可以放还蛮多东西的，然后它最近也有改款。然后这是卖一些那些就是网络购物的产品，然后比方像那个特利屋，他们现在其实你会发现我们量贩店几乎都推那个会员卡。那有时候你会想说，那个 Costco 的会员卡每年都要钱为什么还这么多人每年愿意交会员的会员费，然后去维持他那张卡？然后就是讲，就是说你去了之后，它有些东西有独特性，比方它很多外国进口的东西，你大概台湾都买不到。另外一个它办试吃就是它反正都让你吃然后就是你如果去的话，它都让你排队去试吃它的东西，就是所以它的卡基本上还蛮多人在用的。然后其实你可以看一下我们现在的台湾的人口环境会影响哪些产业，比方像是现在人口老化嘛，会影响哪些产业？而且人口老化一个问题，不生小孩会有什么问题？不生小孩的话，你会发现现在人都在养宠物，所以我发现就像我现在住的地方好了，我那天这样逛一圈卖婴儿用品的只有一家，可是卖狗的什么宠物的什么东西的有10家，所以你会发现，你就要经过你人口的环境的变化，你可能要去你的行销手法，或是你要卖的东西大概就不一样，你的公司的那个研发单位可能要卖的东西也不太一样。然后像现在的媒体环境，媒体这么发达，你随便一个新闻马上就播上去了，所以你要怎么去行销，你可能也要想想看，其实媒体的影响力还蛮大，所以有些公司大家都会对那些媒体其实是很好的领域因为怕他们乱报。然后比方说现在讲的绿色企业就是它什么东西都注重环保。不过其实绿色企业我觉得它注重环保，可是它有些东西其实价位会比较高一点。可是因为现在有些人会觉得，它是绿色企业，它注重环保，人家会去选购它。就像现在很多建筑，我们讲的是那个绿建筑好了，你会发现它就是不用太多的空调，你用起来也很舒适，也很不错，所以其实还不错。所以有时候的话，比方说有个外国企业如果要来台发展的话，你有哪些需要好好考虑的？其实你如果要到一个国家去发展，你大概考虑的东西还蛮多。比方说它的个体环境，你要到那个地方，它那边的环境怎么样？到底到大都市到乡下？然后它总体环境，它政治到底稳不稳定？就像现在之前我们不是在越南投资，然后那边的劳工发生政变嘛，那整个台商就撤回来。所以其实有时候你到一个国家你要去投资的时候，其实它的环境，然后它的政治背景，其实都要蛮注意。就像之前我们台商都到大陆去投资，那时候是 OK 的，可他现在都要求工资要多少，然后那个土地什么，它的成本要越来越高，所以其实很多台商也觉得说，不太划算就是了，所以他都会把它，就是都会转移到一些什么东南亚什么之类的。好，这是我们的第2章行销环境。OK， 谢谢。